分之十。三、日行一善。四、日扔一物。五、人生清单。六、求缺习福。七、控制情绪。八、学会不说。九、适时拒绝。十、好好睡觉。十一、独处修身。十二、热爱读书。十三、适当运动。十四、早睡早起。十五、常常感恩。十六、当下即是。十七、空杯心态。十八、心生光明。生活实苦，这十八件小事能带给人快乐，聪明的你尽早知道。深夜读书，观看次数92398次。2020年7月9日。https://www.youtube.com 深夜读书，欢迎免费订阅 https://www.youtube.com/channel/uch9t……三更有梦书当枕，千里怀人月在风。深夜读书陪你度过一个个不眠之夜。深夜读书，读懂世界，读懂自己。免费订阅深夜读书，和我们一起成为更好的自己。点赞或留言表达您真实的感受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内容，不妨分享给身边的朋友。深夜读书，感谢您的支持。LIBINGFU LIBINGFU